五，骆驼和羊。一个夏天的早晨，骆驼和羊一起去散步。骆驼很高，羊很矮。骆驼说："长得高好。"羊说："错了，长得矮才好呢。"骆驼说："我可以做一件事情，证明高比矮好。"羊说："我也可以做一件事情，证明矮比高好。"时间不说话，我已经长大，我会自己读英文和中文的故事书，给花浇水、叠被子。时间不说话，我很想长大。我想学游泳，我想学写更多英文和中文的字。时间不说话，我很想长大。